而且找不到感染源的要看的是北农，而且北农的群聚到现在已经89例了，到底源头在哪里呢？北农总经理翁振兴在今天呢被议员质询的时候，他就回答了，说北农的第一例确诊者他有去过万华茶室。好，那从5月17号就发病，你为什么现在才讲出来呢？那到底有没有在确实疫调，还是说你现在才知道这件事呢？有没有隐匿，还是有没有盖牌呢？卫生局坦承说，他们6月16号才启动精准疫调，这已经1个月了。那么副市长黄珊珊是证实说，第一个确诊案例的确就是去过万华，但不能说确诊者就是在万华染疫的，所以他才没有对外公布。而指挥官陈时中则是说，要这样子来断定源头，就要说北农的群聚源头就来自于万华茶室。他说这也言之过早，因为很难讲到底谁是第一个。好，无论如何呢，那台北市长柯文哲他现在要怎么做？因为呢已经越扩越多的市场了，包括南门、永乐、临江市场，他们都各有一个人到北农去批货而染疫了，所以这个问题都止不住嘛，越来越扩越大。那柯文哲的方法是说，他要拼打完5大市场1.3万人的疫苗，然后说7月1号。开始就会大规模的 PCR 检测，因为第一例他注射了，跟你讲的，他有去就是万华活动室。议员似乎愣了一秒，你是说万华的茶店那些吗？嗯，所以感染源是从万华的这些茶店里面传染的？没有，他自己讲的，往前推，他有跟一就是几个人，他有去过万华的茶店，对，可以那个聚餐呢。五月中旬，北农开始有员工确诊，到现在1个多月了，才知道去过万华吗？刚开始的第一个案例的确是有去过万华，并没有办法确定他是在万华哪一个地方传染，所以当然不会特别去针对这个部分去说。台北市澄清说没有要甩锅，总经理的说法我们不清楚他是不是要甩锅给万华，但是台北市政府从来没有甩锅给万华。从现在就要来断定说这样的一个群聚里面哪一个人是源头，坦白讲我觉得言之过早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秀出表格，表示从最早5月14号就开始有个案，有第一个发病的人，但到底从谁开始目前还很难厘清。北市府也说明，到开记者会前，北农累计89个人确诊，有30几个人已经解隔离。华南市场累计53个人确诊，有将近20个人已经解隔离。没有人要盖牌，也没有人要隐匿，但通报到我们的时候，的确会造成时间差。为了防止疫情外溢，针对5大批发市场和华南市场的13590人，北市要力拼周三前打完第一轮疫苗。华视新闻陈晓、黄瑞麟台北报道。